我赶过来了，对不起啊。开会比预计晚了一些，路上还有些堵车，让你等久了，对不起啊。快让我抱一下。虽然知道你不是马上就走，但是总感觉即将面对离别，就很舍不得。你呢？会舍不得我吗？在等我的时候，你已经洗完澡了。身上好香。但是你的头发没有吹得很干，怪我。为了给我开门，头发都没有吹完。那我来帮你。好。哎，再抱一会儿。总感觉不想放开手。还是赶紧帮你吹头发吧，不能害得你感冒。发尾上有一点水珠，这样会太烫吗？不会就好。头发也是香香的，洗发水是酒店的。啊，是你带的吗？那你东西都准备好了吗？我是说，行李。我什么都没有带，空着手就过来了。为什么把分开前一晚的约会选在酒店？就算是租的房子已经退了，也可以在我家。我明白了，不想早起赶高铁是吧？很好猜啊，因为这个酒店离高铁站比较近。好啦，是为了可以一起多待一会儿，睡得久一点。我明白。这样拨你的头发，会弄疼你吗？那我就放心了。怎么样？这样是不是差不多了？其实是第一次给人吹头发，看着不像吗？那看来可能是有那么一点点天赋，将来说不定可以当个托尼老师什么的。那我的第一个客人满意我的服务吗？你满意就好。这是什么？精油吗？涂抹在头发上。
我帮你。我自己的话是没有用过，很香，很好闻。是这样吗？这样可以吗？如果满意我的服务，是不是该给点奖励什么的？比如说，怎么了？我是索取奖励，太过分吗？洗澡？哦，我是该洗澡，但是我什么都没有带。啊，你准备了？你给我买的睡衣，我看看。这大小一看就是合适的。哦，对了，从进房间第一眼我就想和你说，你的睡裙好性感。脸红了，我先去洗澡。不会是躺在床上睡着了吧？没有啊。那是在想什么？怎么我洗完澡，小嘴就嘟起来了？怎么了？在担心我们分开？只是工作调动，还有机会调回来的，或者我也调过去。不行的话，我去找你。去你那做个托尼老师什么的。好了，不说笑。我那么喜欢你，我觉得这点距离不算什么，不会撼动我对你的感情。而且时间还很长，日子还有很久，都会有办法的。工作调动又不是定死了，我也不是非这份工作不可。但是我明白，我非你不可。只是接下来一小段时间，我们需要共同克服一下困难。不过，其实也没有很远吧，隔壁市而已，1个小时高铁就到了。我答应你，在你任何需要我的时候，我就以最快的时间出现在你身边，抱着你，就像这样。
着你好舒服。空调是不是打得太低了？你身上好凉。你睡衣的吊带掉下来了，他是在配合我吗？这是第一次，我们抱得这么紧，亲吻得这么用力。你的嘴唇真软，像棉花糖一样。是我太用力了，弄疼你了。我可能有一点点紧张，手上就会不自觉地用力。我紧一点，温柔一点。怎么整个人都在颤抖？是因为碰到这里吗？跨坐到我身上，你喜欢这样？这样就可以把我嘴巴堵上。所以，这一次约会的重点是这个，对吧？我看着你这个表情，会失控的。准备好了吗？